我跟你说，方便面这样吃，估计你连汤都剩不下。碗中加入一毛钱的葱花，两毛钱的蒜泥，五分钱的辣椒面，八分钱的芝麻，泼上一勺两毛五的热油，搅拌均匀。继续加入一毛钱的醋，一毛三的生抽，三分钱的盐，五分钱的糖，搅拌均匀。放入一包一块五的方便面，家里有条件的呢，可以加些午餐肉、青菜、鸡蛋。